果果来下来吃肉了。宝宝，顶顶，果果下来吃肉了，下来一起吃肉。闪人瘦，你就多吃点儿。果果下来呀，吃肉了，快下来，宝宝。我叫宝宝是你姐，国宝。瞅你长得像你妈似的，像妈妈长得也像妈妈，长得也像姐姐。哎，来，吃肉啊，吃肉吧，吃哪个都行。看盘大的啊，盘大的里头肉多哈，都是一锅出来的，一个批号。能吃就行，宝宝来，吃完鸡肉有何感想？宝宝说你怎么没给我们端来的宫保鸡丁呢？不知道吃哪个了，来回看来回瞅的。两口子在这说悄悄话呢吗？哎呦，偶像，我想想，要不偶像要不要换个地方睡觉了？上笼子上睡去吧。待会儿大帅过来了，怕你又跑不了，被他堵上就揍了。就也不管，揍就揍，反正我不掉块肉。我给你抱笼子上去啊。眼睛擦擦啊，眼睛。上笼子上，大帅吃完肉了，在笼子上好好待着吧，睡觉吧啊。胖虎，来吃肉。胖虎吃肉，咋不吃啊？哎呀，真是特意煮的鸡肉啊！我想吃鸡肉，快，别装着害羞了。哎呦，哪去了？站着吃啊！好看美女都吃了。哎呦，来跟老公吃鸡肉，来，来跟老公一起吃鸡肉，过来，哎呦，来来来来，吃鸡肉了，看，老公带着他的儿子在吃呢，你喝好看吃也行，去好看的吃，看这爷俩这个身材已经很相仿了，一边出，脑袋也。几乎一般大，灿灿的脑袋还能长，应该能比爸爸的脑袋长得还大。所以大头儿的小头爸爸也是有科学依据的哈。咋了？不吃肉吗？哎呦，快来嘛，吃肉！哎呦，吃肉。是吧，虽然你哥好看有点不对付，但是睁眼闭眼吧，就吃饭就走个形式。哇塞，灿灿你怎么又过来了？你怎么还跑这抢来了呢？让你哎呦，阿姨怎么想，去上爸爸那吃去。吃完了，好看，吃完了。你看大头偶像来了，吃的津津有味的。平时偶像哎呦爱在一个盘里吃，今天却分开了，各吃各的了。看来夫妻不和绝非谣言。再回头看偶像，你们都喜欢静，就先自己吃吧。偶像平时动作慢，看吃肉的动作可不慢了。为什么呢？
好看，过来吗？过去吧，你吃完肉了，你过去玩一会儿吧。来，大俊大帅，又俊又帅的组合，你咋了？贺老爷卖剑，来吃肉肉，帅帅。俊俊帅帅吃肉肉，俊俊那边肉稍微多点儿，可能俊俊吃肉的时间长。你俩慢慢吃啊、哦，吃肉吃肉，你们吃吧，细嚼慢咽啊、哦，英俊，对，这盘子是有点小，你两个脑袋，两个大脑袋挤在一块吃肉就有点压抑，怎么了？不是啦，这两天不是这两天，他就是一直吃的罐头啊、肉粒包什么比较多，吃点他就够了。那就大帅多吃点儿，胖虎应该不会突然的过来偷袭你。好了，我不管你们了，你就慢慢吃，我上外屋看看小菊宝被谁看了。